ライド鋼のムーンサルトラビットタンクベストマッチ仮面ライド你会玩 Switch 吗？你都怎么玩 Switch？ 那它是一台全球销量高达13936万台的神奇游戏掌机，但它也是数码刺猬榜单中的顶流。很多人觉得它很便携，但又不够便携；觉得它屏幕够用，但又不太好用。如果你经常玩 Switch 的话，那就一定会碰到下面这些问题：坐着玩屁股疼，卧着玩脖子累，躺着玩胳膊酸。720P 的屏幕加上时不时的电量不足提示，简直就是小孩子上楼梯，步步都是坎。把 Switch 接到电视上玩，效果是变好了，但人又动不了了。偶尔出差想带它出门，东西都带到酒店了啊！一看这么多配件啊，算了吧。如果你也是这样，请把公平打在真实上。那有没有一种带着方便、支持无线、续航翻倍、效果还好的外接设备呢？这不，我找到一套现成且使用方法就像插个有线耳机一样简单的方案。有了它，我的这个冬天是这么过的。为什么戴一副眼镜玩 Switch 反而觉得更爽了呢？因为这副眼镜内藏着一块巨幕，201英寸的显示画面约等于你面前这个7英寸屏幕的700倍左右你可以把它粗暴的理解为能戴在眼前的便携巨幕。至于你为什么需要一个便携巨幕，走，我先带你进入眼镜里感受一下。那事实上，不管是什么形态的头戴设备，轻便一定是要最先考虑的问题因为这直接会决定你花的钱会被打水漂。雷鸟 AR2 这个眼镜没什么复杂的功能，也没什么内置电池，它由一个墨镜、2块屏幕和一副耳机构成，所以重量仅有76克，46.7比53.3的重量配比，前脸重量只有35.5克，跟 VR 和 MR 比起来，它戴起来可太轻了，只比一副普通眼镜重那么一些。又因为 L2 的镜腿和鼻托都可以自由调节角度，所以它不怎么挑人，并且这个镜腿的设计，即使戴着玩了很久，也不会觉得夹耳朵，这点确实比我之前使用过的 AR 眼镜都要好。那万一你像我这样近视的话，那也没有问题，只要你提供验光的数据，那雷鸟就会在1周内给你做一副适合你的磁吸镜片，往眼睛上一吸就可以使用了。那到这可能会有人说了，再轻便不还是要戴个眼镜玩吗？也没有很方便吧。让我比较意外的是使用它的成本就和戴一副有线耳机差不多，这东西没有手柄、尿袋等七七八八的配件，又因为是有线连接，画面的延迟可以做到很低。连接方式很简单，插手机、插 iPad、插 Mac、插支持 Type-C 输出信号的笔记本，插呢亮了。接着我们来聊一聊这个眼镜最核心的能力——屏幕。雷鸟 AR2 内置了一块索尼 Mac OLED 的高色域屏，参数给大家列在这了。不出意外这些参数会让你觉得很陌生，所以我们也不聊有的没的直接用对比体验来回答我曾经的问题和你们现在的好奇。问题一，201英寸的屏幕真有那么夸张吗？很多不了解甚至没用过 AR 眼镜的朋友，可能一听到201寸会觉得怎么可能？这也太假了吧！我戴起来为什么没有这种感觉？因为眼镜内显示的虚拟画面像是你站在了6米开外看201寸电视的感觉，所以自然不会觉得201寸很大，但实际体验下来 L2 画面入眼的感受很贴脸，同时又不会很障眼，感受很舒服。也可能会有朋友担心长期使用 L2 会不会伤眼？那实际上呢，只要带电的屏幕都有可能会伤眼。L2 的成像原理并不是直接让你看屏幕，而是通过屏幕折射出了投影，相对来说反而更不容易伤眼。问题二，它实际等于现实世界多大的屏幕呢？那我实际测试了一下，和你端坐在电脑桌前的27英寸的屏幕差不多大。问题三，它的画质和色彩到底怎么样？这里我就拿我的 MacBook Pro 笔记本电脑和 AR2 眼镜在同一环境下摄录几段影片，大家可以感受一下差异。那其实从拍出的画面来看雷鸟投影出的色彩和清晰度并不比 Mac 屏幕差，各位感觉怎么样？问题是白天戴和晚上戴的感受分别怎么样？对
了，如果觉得亮度不合适，雷鸟的近腿上有可以调节屏幕亮度的按键，10个档位的调节，亮度变化很细腻，这个应该是同类产品中提供的档位最多的存在了，那给个好评。就像刚才所说啊，它除了是一个墨镜，是一块屏幕，还是一个音质不错的耳机。我们先来听一下它的音质。但就和使用手机一样啊，你肯定不希望别人一扫眼就能看到你的屏幕，对吧？我也不希望眼睛里看着独享的画面，声音却把我出卖了。就像油管这哥们一样啊，全网650万人一起感受到了他的尴尬。Yo, what are you watching? Alexa off. L2 对声音的湿密性做得还不错，你可以感受一下。使用过程中，除非有人贴着你，否则基本无法共享眼镜发出的声音啊，这点可以放心。如果说使用雷鸟 AR2 就像在使用一根比较粗的有线耳机，那使用 Joy Dock 就像是给手机接了一个磁吸的充电宝，非常方便。那么什么是 Joy Dock？ 我们来看一下官方的解释。Joy Dock 是我们为了解决 Switch 无法直连眼镜定制的一款配件，是一个充电宝加视频转换器2合1的产品。那你别说，这段解释很直白，很容易懂。因为 Switch 进入桌面模式是有一定条件限制的，而 Switch 又有很多游戏是专门为桌面模式设计的，最好的体验在电视上。所以 Joy Dock 的1万毫安电池解决了 Switch 的续航问题，视频转换器顶替掉了 Switch 主机上的大黑盒子，而两者的结合则解决了 Switch 固定接电视不能带走的问题。那值得一提的是，目前 L 加 Joy Dock 的方案没有出现延迟和频闪的问题，而这一点我在其他智能眼镜里就碰到过。除了功能上的演示， Joy Dock 是我用过槽点很少的产品，比如卡扣的设计可以兼容老款和新款的 OLED 版本，不会遮挡 Switch 的进出风口。Joy Dock 装在 Switch 上面后会进入主机模式，滑轨和 Joy Dock 主体是可以分开的，卡扣就像手机磁吸环一样，不用了也可以不拿下来，需要的时候一滑就进去了。包括后续的 Switch 2出来后呢，就算是换了新模具， Joy Dock 也可以通过换卡扣来解决，不用担心才买了半年 Switch 2出来就用不了。那最后为什么说这东西值呢？因为它不仅可以支持 Switch， 也可以直连 Steam Deck 等设备，边充边玩，没有续航焦虑，性价比这不就体现出来了吗？当然和各位说那么多它的优点，那这套方案也不是没有缺点。我体验下来 Joy Dock 确实是一个很细节的产品，说明雷鸟团队的内部真的有那么一批 Switch 资深用户。主要的缺点来自这款眼镜，虽然你可以带着它窝在沙发上，躺在被窝里面玩，但体验还是比较坐牢的，因为你要找到一个眼镜聚焦清晰，而且屏幕显示完整的甜蜜值，否则边缘就会出现一些小模糊，这在看网页和接雷鸟魔盒的时候比较明显啊。另外就是它配的线其实不算粗，但也不是很软，使用起来就会有一些拖拽感。如果能结合自家 XR 的无线方案，就会非常无敌。好了，以上就是本期视频的全部内容了，我来做一个小小的总结。在我看来，雷鸟的 L2 现阶段威胁最大的不是显示器，不是电视，而是便携屏。它不需要独立供电，全功能接口可以无缝接 iPad、iPhone 15、笔记本等，又因为无感的佩戴适合长时间使用，所以比较值得买。如果你没有外出或者躺着玩的需求，那没必要为 Switch 徒增成本。但如果你需要大屏，觉得被窝里才是天堂，那它也确实是我用过最合适的 Switch 范搭。所以你会选择它吗？那欢迎在弹幕和评论区留言一起讨论。那喜欢的话记得一键3连，我是所长，祝各位能玩得开心。下个视频再见。